每天一个小妙招，祝养猪发大财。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朋友大林。今天我们来讲一点猪支原体引起的咳嗽的治疗方案。我们先来看一下，现在是早上10点多钟，我们的猪大部分都是吃饱了，睡得很踏实。猪支原体引起的咳嗽，我们用最低的成本、最有效的方法去做治疗。我们通常的配方是林可霉素加青霉素加卡纳霉素，这3种几乎都可以搞定。我们一定要早发现、早治疗。我们判断支原体引起的咳嗽很简单，就是声音特别大，早晚咳，这个一般的都是支原体引起的咳嗽。像这种声音，我们一般打个2-3针就可以搞定了。助体的剂量，我们看使用说明书。我们前面讲的3种药配方都是单方的，不要用复方的啊。复方的话，这个很多药是不能配，还有效果也不好说。我们用单方的就行了，就是那个小4方盒子那种单方的，很便宜。差不多我们100斤的猪一头成本最多1块钱，相当的便宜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有很多人打氟苯尼考啊、替米考辛，如果说比较严重的，我们就可以打一打啊。像这种很轻微的，就是说咳嗽发现了，早晚咳嗽，声音非常大的，一般的这种效果是相当明显的。如果我们发现有采食量不正常的，就是说吃的少的，我们就可以氟苯尼考加点地色米松，效果是杠杠的，你们可以试一下。具体2种配方都可以用，但是我们就说一般的就咳嗽，只咳嗽，采食量正常，精神什么都正常的，我们一般的就前面那3种药加在一起就可以了。如果稍微严重一点，我们就氟苯尼考加点那个地色米松进去，效果是相当的好的。都是200多斤的猪。我们这种猪栏条件比较差的，我们尽量选择在中午10点钟左右开始洗栏，下午不要洗栏，不然很容易引起感冒。猪支原体引起的咳嗽，一般的就发生在100多斤的猪以上，会引起支原体，早晚咳嗽，声音特别大，站在猪栏外面都听得见。这样的一般的，我们就初步判定为支原体引起的咳嗽。